大家好，这里是时光工作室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个是大猫标签定位的一个软件工具。然后我们首先在百度网盘里面先把这个软件先下载到手机上面，然后进安装，安装好进去，然后提示这些权限全部都给它激活一下。卡密的话，这个卡密输入进去，卡密是跟着我们百度网盘链接一起发给你们，可以在会员中心订单管理内查看。然后点击使用，卡密就使用成功。这个卡密是月卡的卡密，然后使用成功激活完之后，它上面会显示一个会员状态已激活的一个状态。然后我们进入会员页面，然后我们到这个页面的话，首先就是选择需要申请的一个标签，这里面也就是说，这个标签的话主要是告诉一下抖音我们后期需要往哪个方向发展，然后到时候这边申请定位标签的一个意思。然后我们第一步的话需要做的就是说导入，然后再查询以及申请标签，然后再清空链接。就是比如说你后期要往电商方向发展，你就选择电商；你后期需要往汽车方向发展，你就往汽车方向点啊。这个方案是很简单。然后往哪个大类嘛，比如你要往美食方向发展，你就输入美食。然后我们测试一下啊，我们去抖音，点击抖音，点错了，点击右上角，点击复制链接，把这个链接复制一下，然后返回回去到这个地方，输入进去。输入进去的话，点击导入，导入成功，请查询。这你前面你可以看一下哈，这个前面是没有任何的文字的，然后我们点击查询，然后这个时候就查询出来了，就说你的一个基础的一个信息资料就出来了。那出来之后的话，有的时候哈，就是说它这个页面，它这个信息资料它出来可能会比较慢，因为可能就是跟接口的一个使用量方面可能有关系，稍微的需要等待一下。它如果出现重新一下，就是等待查询或者是查询中的一个这种状况的话，你们就需要等待一会儿，然后再去重新点击查询。重新查询一下，那目前是比较快的。那申请成功，也就是说，申请成功，然后申请成功的话，这个数据这个是看不了的，但是就是说抖音那边的话，它系统里面，也就是抖音系统里面它会上传上去，也就是后期需要往哪个方向去发展，就这么一个意思啊。具体的话，反正功能是没问题的，大家测试一下就能看得到了。